好，在这一边呢，我们用那个 Belonging Focus 来教 From 4 Chapter 9 Solution of Triangle 三角形。这一课呢，它就只有四个 formula 罢了。然后，第一开始的 formula 呢是 sine rule，OK，然后过后我们有 cos rule，然后 area 它有两个 formula，它总共有四个 formula。然后 sine rule 呢，它简单的就非常简单。简单的是怎样呢？你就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你的口诀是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所以你在这一边，角 ABC，大 A 大 B 大 C 代表的是角 ABC，大 A 对面的长度是小 a，大 B 的对面的长度是小 b，大 C 对面的长度是小 c。然后我的 formula 是 a per sin a 等于 b per sin b 等于 c per sin c。就两配就够了，你就 a 本 sin a 等于 b 本 sin b，或者是 sin a 本 a 等于 sin b 本 b，这样就可以了。OK，然后我们就 sin 本 sin，sin 本长度等于 sin 本长度，或者长度本 sin 本长度本 sin，这两个 formula 其实是一样的。然后我们怎样决定要用哪里一个呢？如果我要找长度的，长度的放在上面；我要找角度的，角度的放在上面，就是这样。OK。So，来，我们看这个 example 1，OK，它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它的这一个，它说 diagram show a triangle PQR，然后它说 ratio of the angle and the length of side 是 k per sin q 等于 h per sin r，OK，这一个是 force。为什么 force 呢？因为它是 k per sin p，它应该是 k per sin p 等于 h per sin r 才是正确的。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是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所以它是 not true。OK，因为我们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然后再来这一边的时候，我们看 example 2，正常的情况之下呢，它给我两个边，一个对角，我可以这样找，OK。然后或者是他给我两个角，再给我一个边，OK。So 在这一边呢，我们就只有什么有两个 case 不可以用这一个而已。那两个 case 是用 cos rule 了。你这一课呢，其实很简单的。你的那个你在学 sin rule 的时候，只是 sin rule 而已，很简单；只是 cos rule 的时候，就 cos rule 而已，很简单。可是两个 sin rule 跟 cos rule 合在一起的时候呢，你就可能会觉得难。可是事实上很容易的，你只要知道 cos rule 就是说我的9.2的那边的 cos rule，它只有两个 case 而已，那就是 SAS 跟 SSS 是用 cos rule。什么是 SAS 呢？就是它给我两个边和 gap 角，SAS 两个边跟 gap 角，还有 SSS 就 side 三个边，OK，这两个是用 cos rule，剩下的都是 sin rule。你只要知道两个边 gap 角用 cos rule，然后三个边找角度 cos rule，剩下的都是 sin rule，就是这样。OK，你抓着这一点，你看到是两个边 gap 角，三个边找角度 cos，剩下的 sin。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在这一边这样看，OK，这一题，你看它的这一个呢，它其实是给我两个角一个边，然后它现在要找，它要我们 solve the triangle ABC 的时候，就是想把剩下的那个角度还有剩下的边都找出来。正常的考试是不会出这样的东西的啦，但是我们的参考书时常会出这样的一种东西，我们就跟着咯，然后你就知道这一个，180度减掉它的这一个什么67.4，然后再减掉53.1，所以这个角度呢会是等于59.5度，所以这一边它是59.5度，然后我们要找 AC 除对面的是 sin。53.1等于36.2，长度除 sin 对面呢是59.5，
59.5。 同样的，如果我要找 BC， 它对面的是 sin， OK， sin 67.4， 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然后 36.2 sin 59.5， 所以这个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这样。然后我要找的是长度，我长度放上面，我要找的角度，角度放上面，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 AC 就直接 36.2 OK， 然后 over sin 59.5 乘 sin 53.1， 然后我的 BC 等于 36.2 除 sin 59.5 乘 sin 67.4， 这样。所以我在这一边，我计算机直接按，它就是 36.2over sin 59.5 挂弧关上来，不然它会 max error sin 53.1 OK， 所以我拿到的答案是 33 OK 33.60 cm， 然后这一个呢就 36.2 sin 59.7， 然后这一边这一个是 67.4然后拿到的是 38.79， 所以它这一个是 38.79 OK， so 我就把它的所有的东西，就是 BC 是 38.79 cm， 哎 m 啊，它不是 cm， 然后这一个是 33.60 m， 这样我把它的每一个长度和每一个角度都找出来就对了。所以在这一边它要我们 solve 的时候，我们拿到它的角度是 59.5 度， 38.79mm 和 33.6mm OK， 然后 two angle and one side known， 然后 opposite to each other， 我们要用 sign rules 的话，我们一定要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 OK， 好，所以我们记得 sign rules 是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好，来接着我们再来看这个 example 3了，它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它有三角形 ABC， 然后 A 112度，对面是 15.6 cm， 然后它要找角 C， 然后再找那个 length of B， OK， so 在这一边呢，然后这个呢，我们大概自己随便画一下啦，112度阿嘎阿嘎是这样的咯，112度阿嘎阿嘎是这样啊，所以我的这个角 A 是112度，然后 A 的对面是 A 15.6 cm， 然后你的 BC 你随便放啊，你在这边这个是 B 这个是 C 也可以，这个这个是 B 这个是 C， C 的对面是小 C， B 的对面是小 B，然后他告诉我 C 呢是那个 6.3 好，所以他现在要找角 C， 所以我就用 sin C per 6.3 等于 sin 112 per 15.6， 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 sin 除 6.3， sin 12除 15.6，所以我的 sin C 是 sin 112度 per 15.6 乘 6.3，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是 sin 112然后 15.6 然后再乘 6.3， 所以我们拿到的是这一个，所以我拿到的是 0.3744， 我拿到的是 0.3744 的时候，我的 C 会是等于 arc sin0.3744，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 shift sin 0.3744， 其实我直接 shift sin answer 就可以了啦， OK， 所以我这一个拿到的答案是 21.98 度，可是它要你 nearest degree 嘛，近位，所以就22度，所以我这边是22度的时候，我的这个角 B 的话呢，我的 B 就会是等于那个180度减掉112度再减掉22度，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可以找 B 的那个角度，所以我 180
减112再减掉22，然后拿到的是46度，所以它这一个等于46度，这一边是46度，所以它要找 B 的长度的时候，我就 B 除 sin 46等于 B 除 sin 46，然后等于 15.6 除 sin 112，所以我的 B 会是等于 15.6 除 sin 112乘 sin 46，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是 15.6 over sin 112，然后再乘 sin 46。OK， 所以我的答案是 12.10， 所以我的 B 等于 12.10， 所以我的 B 是 12.10， 然后 cm。 好，所以我们看一下它这一边的答案，它是12.1 cm， 然后上面的是22度。 OK， 好，来，在这一边我们的来到这一刻，这一刻最难的地方呢，它是什么东西呢？它就是 obtuse angle 还有 ambiguous case。 OK， 然后马来文它也是叫做 ambiguous case， case but ambiguous。 OK， ambiguous case 是什么意思呢？ ambiguous 呢，在英文呢 ambiguous， ambiguous， so 在英文的时候我们去 Google Translate，ambiguous 是模糊不清的， MB 然后 guess， OK， case， OK， 就是模棱两可的情况，就模糊不清了，模棱两可了，它有两种可能性， OK， 所以在这一边呢，它这一个 ambiguous case 呢，就是它是属于模棱两可的 case， OK，模棱两可的情况， OK， 它是模棱两可的情况，就是说它给你的时候呢，它是给你怎样呢，它给你两个边和一个外角，不是被夹着的角， OK， 是外面的角，然后过后呢，它的那个角呢是小过90度了， OK， 然后你可以观察到一个现象，它怎样会是属于模棱两可的呢？它模棱两可的时候呢，就是说那一个角度对面，角度对面那条线比较短， OK，So ambiguous case 呢，它给你两条线，一个角度，然后它那个给你的角度对面那条是比较短， OK， 那个就是 ambiguous case。 OK， 来我们看一下啊，在这一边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它的三角形 ABC 和三角形 ABC 的时候，如果它在这一边的时候，它给你的是角 A， OK，他给你的是角 A， 他给的是角 A， 他给你 C 跟 A， 这样你看在这一边角度对面的这条比较短，所以他可以是在这一边，他也可以是在这一边，然后他的 C 是比较长了， OK， 就像他的这一边这样的情况之下，他是比较长了，所以他画他符合条件的三角形的时候，他有两种可能性，他可以画出这样的一个三角形， OK，也就是说这个是它的 C， 这个是 A， 跟这个是它的角 A， 然后它也可以是属于这样的，这样整个，然后它在这一边，这一个是 C， 这个是 A， 这个是角 A， 就是说它给的东西，它就是它给的 C 的长度， A 的长度，还有角度，你看它都符合它的条件，可是你不确定到底是第一种还是第二种，所以我叫它模棱两可，就是这样的一个原因，就是说它给的 information 让你可以画出第一种也可以画出第二种， OK， 这一课最难的就是这个部分，这一课大多数的那个以前呢 PSBM 的那个
十分题，它都是在 Part C 十分题，然后它在 C 的部分的时候呢，最后的两三分就是要你画它的 ambiguous case。OK， 然后这种 ambiguous case 呢，就是你其实很简单的，等一下我们看例子哈。来，在这一边呢，其实很简单的，这一种 ambiguous case 呢很简单的，你讲呢？你看啊，它给我 C， 给我 A，C 跟 A 交界的地方是在 A 吗？还是在这个地方交界的地方？然后 C 跟 A 两条线交界的地方是在这边，然后你就圆规，你拿圆规，你用圆规插在这一边，开到这一边，然后你转去另一边，啊，或者是你插在这一边，开到这边，转过来这一边，圆规 ，OK， 这个要用圆规来画的 ，OK， 然后你这样转的时候呢，你就可以这样跟它延长，啊，变成这个 case 了咯，啊，转过来就变成这一边了咯，所以它就可以从一个变成另外一个。就是通过这样的一种方式 ambiguous case， 就是它的秘诀是你插在那两条线交界的地方，开到短了，移短了， OK， 就是说我们在这一边，等一下，好，所以在这一边呢，我们的这一个呢，它模棱两可的 case 的时候呢，我们就圆规 OK 插在两条线交界的地方，然后开到短的那条线，然后转去另外一边，转去另外一边，这样就可以了。所以这个是它破解方法，也就是那两条线交接的地方 ，OK， 那两条线交接的地方在这边，我们的这一个它在这边，那两条线交接的地方 ，OK， 啊，在这一边这一个它交接的地方是在这一边，它那两条线交接的地方，你就插在交接的地方开到这一边，然后插在交接的地方开到这边。然后转去另外一边，转去另外一边，这样就可以了，你就可以找出来了。所以 ambiguous case 呢是这一课最难的其中一个环节，另外一个是 obtuse angle， OK， 速度恰卡。然后这一个 ambiguous case 呢， 你抓到这个技巧，这就不难了， OK， 它有时是这样，它这个是 A B C， 然后这一边它这个是 A B C。它这一个呢，另外一种方法呢是说，他说 B C 等于 B C prime。OK， 另一种方式是它的 the ambiguous case 的方式是 B C 等于 B C prime。这一个时候呢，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它的 B 没有改变，你就插在 B， 开到 C， 插在 B 开到 C 转，插在 B 开到 C 转，插在 B 开到 C 转 ，OK。它有这一种东西的时候，你看哪里一个英文字母没有改 ？B C 等于 B C prime 的时候，啊 ，B 没有改，你就圆规插在 B， 开到 C。OK， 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这一个 case 的时候，我们就插在这一边，插在 B， 然后开到 C， 这个是 ambiguous case。OK， 然后我们在做 SPM partial 的时候，我们差不多每一题的 Part C 都是这样的题目来的，可以讲 98% 的是这样。来，我们看它的 example 4这一边。OK， 好，在这一边呢，它这一个它叫我们 sketch a triangle 三角形 ABC， 然后我的 ABC 是51度，然后 AB 7 cm， 然后 AC 5.6 cm。所以我这边有56度 OK， 然后我在这边我的这个、啊、等一下来，这边我有这个是什么 7cm 5.6cm， 所以你看啊，在这一边的时候，这个是51度，这个是 B， 然后我的 ABAC AC 是 5.6，
AB 是起，然后它也有可能是怎样的一个东西呢？它可能是这样的，另外一个是这样的，就是说我的这个 ABC 这个是51度，这个是 5.6， 这个是7， OK。 然后它要我们 sketch 这个 explain why ambiguous case as occur for this case。So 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它的那个解释方法，然后它的画法跟我有一点不一样啊，但是事实上也是一样的。你看这个51度，然后51度对面 5.6 ABC， 对，这样。所以它是 C 和 A， B 和 C， 在这一边的时候它给我 AB 跟 AC。 AB 跟 AC 是什么东西来的呢？ AB 是 C 的对面，小 C 咯，然后 AC 是 B 的对面，这个是小 B 咯。所以我在这边 C 跟 B， 他给了我 CB， 然后他再给我那个 non-included 角，所以它是外角， OK。 然后过后呢，它是 acute angle， 然后 BU 小过 C， 然后它的 ambiguous case 的那个条件都达到了。这种题目不用担心了，我们so far到现在为止是没有遇过这样的那个 SPM 考题啦。所以真正的 SPM 考题呢，我们时常会遇到的是直接他给我们这样的 example 5这样的题目。 OK， 好。 So 刚才这一边的这一个呢，有学生就问了，老师那个圆规转在哪里呢？你的 BC 定在这边了吗？所以你在这一边的时候，你是插在 A 吗？你插在 A， 你插在 A 开到 C 的时候，你转过来碰到这条 BC 的线，那边停下来啊，或者是你把这条 BC 的线延长，插在 A 开到 C， 转到碰到 BC 的这条延长的线，那个时候停下来， OK。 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就把它想象成是这样的，这个我就把这个延长过来， OK， 我把这个延长过来，然后过后呢，我的这一个，我的这一边，我就这样，这个插在这一边，转过来这一边，这样，然后我的这一条线其实是圆规，有这样的东西，这样啊，好像我是用圆规来画啦，但是因为我电脑里面我要画圆规很难画啊，所以我就没有画啦，这样转过来这一边，然后我们是这一个来到这一边，这样它是这样的，它是这样，这边圆规插在这边，这样转过来，这样，然后这个跟这个一样，这个跟这个一样，这样的一种东西。 OK， 好，接着我们再来这一边，它是三角形 ABC 46度 6.6 8.7，我画出来的跟课本画出来的可能会有一点不一样啊，像刚才上面的那一题，我们都可以 用不同的那种方式来决定它的 ABC， 然后它画出来的可能会有几种不同的画法，但是重点是你符合它条件就可以了。角 A， 然后在这一边角 A 是46度，我喜欢就是在这一边这样啊，这样角 A 是46度，哎呦，好，在这边我的角 A 是46度， OK， 这一边这样，我的角 A 是46度，然后我给他这边是 B， 他给我的是 BC 和 AC， 这个给他是 C， 这边是 B， 所以我的 AC 是 8.7，然后我的 BC 是 6.6， OK。 你不用担心，这一种类型的题目也是 SPM 没有错， SPM 它的图通常都画好好给你了的， OK。 然后在这一边还要我们 sketch 这一个，它有两个 possible， 所以也是同样的咯，在这一边的时候另外一个它是属于这样的，这样的，这个这样的，所以我在这一边我有 ABC6.6 8.7， 然后这个是46度，
然后他要我们找角 B， 角 B 的时候呢，他就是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的 sin B per 8.7 等于 sin 46 per 6.6， 所以我的 sin B 会是等于 sin 46除 6.6 乘 8.7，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这一个 sin 46 per 6.6 然后乘 8.7， 所以我拿到的是这一个。然后过后呢，我们知道它有两个角度嘛，所以 0.9482 的时候，这个写法呢，它就是 obtuse angle 的写法，就是你这边你写 basic angle 等于 arc sin 0.9482。 OK， 我自己本身是叫我的学生写 basic angle 啊，然后我在这边 shift sin 然后 0.9482， 然后我拿到的角度是71点多，所以它这一个会是等于71点48度，所以我的角 B 呢可以是71点48度，也可以是这一个180减掉这一个东西，然后它是108点多。OK， 它这一个是 108.52 度。OK， 这一个是180度减 71.48 度。OK， 我用100来减它。为什么会是这样的呢？因为你看啊，我们 sin 呢很好玩的。你的 sin 71.48 拿到的是 0.9482。同样的，你的 sin 108.52 它也会是拿到 0.9482， 只有 sin 有这样的东西， cos 没有， tangent 没有。 OK，因为我们有这一个，它是 ASTC All Sin Teacher Crazy， 这个 sin positive 的，这两边都是 positive 的，只有 sin 而已。所以 sin 它有 ambiguous case， 然后它还有 obtuse angle， 然后我们的 obtuse angle 用百八来减，就是这样的一种东西。OK， 好，这个还不是真正的 SPM 考题。 SPM 考题我们等下再去看一下，它通常都是画好图给你去画的。好，在这一边呢，有学生就问为什么它是百八减71.48呢？OK， 因为我们刚刚在这一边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我的这一条线呢，它是属于这个角，我找到的是 71.48， 然后我的这一边像刚刚讲了嘛，我是一个等腰三角形嘛，这样弯拉过来这一边嘛，这样 OK， 然后我就有等腰对等角嘛，这样等腰对等角，这个也是 6.6 嘛，所以这个也是 71.48， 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这个角度是 71.48， 然后我要的是这个角 B， 所以角 B 是用180来减 71.48， 就是这样的一个原因。因为它是这一边直线嘛，加起来180嘛，所以这个是180度减 71.48 度，然后也是在这一边，这个也是这样，这一边，然后这个是 71.48， 等腰对等角，这样OK， 好，好，接着我们看这个E的部分，它就直接让我们 solve problem 了，然后它这个就没有 involve 到那个 ambiguous case 了，所以我们看咯，希望它的第九题到第十一题有属于 SPM 的那种类型的题目，没有的话就是到了后面总复习题那边会有遇到。OK， 在这边呢，我们看那个它后面 SPM Practice 9总复习题这一边的时候，它只有第七题是属于这一种类型的题目。然后它在这一边，我们 Part A 我们不要去看它，它告诉我 BCA 是42度，然后 BC 是 5cm， 然后过后呢，它叫你找 A' 在 AC， 然后 BA 等于 BA'，BA 等于 BA'，B 是它没有改变了， A 变成 A'，
所以我插在 B 开到 A 这一边，然后我转过来这一边的尿三角形，这样，然后这个就会变成我的 A'。OK， 所以 CBA' 是这一个。好，然后还有这一边，它的这一个9.3 的第七题这一边，它也是这样 ，sketch a different triangle SRT， 它告诉我 SR 等于 SR， 你 SR 等于 SR， 你这边勾一下 ，SR 等于 SR， 你这边勾一下 ，ST 等于 ST，ST 这个勾一下，然后 SRT 这个角度也勾一下，所以你看。它是两条线和一个外角，外角的对面那条比较短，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你就插在 S， 开到 T， 开到短了，转过来这一边，这样，就是这样啊。OK， 好，接着我们看 example 六，它是一个三角形 ABD， 然后 BCD 是一条直线，它要我们找 CD 的长度。所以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咯，所以我在这一边是 CD 的对面的角度没有，所以我用这个180来减掉那个7351，所以180减掉73再减掉51，所以我拿到的是56度，所以这一边这一个是56度， OK， 这个是56度，然后我的这一个 CD 对面除 sin 56度等于4cm AC 除 sin 51度。我通常没有去想那个 a 表 sin a 等于 b 表 sin b 等于 c 表 sin c 这样的，我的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这样就可以了。OK， sin root 你就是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就可以了。所以你的 CD 等于4表 sin 51乘 sin 56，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四的 sin 51，然后再乘 sin 56，所以我拿到的答案是这一个，所以它这一个呢是 4.267。然后接着我们要找 BC，so 在这边我可以找到这个的角度啊，我的180减掉73，然后它会变成107度 ，OK， 这个是107度。然后过后呢，我的这一个什么180再减掉107度再减掉42度，然后我拿到的是31度，这一个是31度，所以我要找的是 BC 对面是31度，然后4对面是42度，所以在这一边我要找 BC 除对面 sin 31度等于4的对面除 sin 42度，所有的 BC 等于4除 sin 42乘 sin 31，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这一个4除 sin 42度再乘 sin 31度，所以我拿到的答案是这样。 OK，所以它这一个是 3.079 cm， 所以 4.267 cm 3.079 cm， 所以它在这一边这一个 4.267 3.079， 好，就是这样。好，接着我们再来看 example 7，这是应用题哦。然后现在的那个什么 KBAN 嘛，然后很多老师就喜欢出应用题咯，可是它本质上还是用 sin rule。 OK， estimate the height of building， 然后 angle of elevation of the top of building from position S， 然后再向前走10米，然后再来找它的 angle of elevation from position R，然后是40跟48度 ，estimate the height of the building。OK， height of the building。好，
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这一题哦，其实不应该用 sin rules 来做了。这一题呢，应该是用什么？多卡索，因为它这边是90度嘛 ，tangent 嘛，是啊。OK， so 在这边我们看一下它怎样做。它用 sin rules 来找出 PR， 然后接着再用那个来找 PQ。这样啊，好吧。然后它是 perfectly vertically， 然后它是 straight line， 这样你当它是90度的情况之下，你就不用 sin rules 了啦。这一题如果考试出出来的时候呢，给我啦，我就气老师一下。 OK， 这样气老师一下了，来，我在这边我就放一个90度。 OK， 然后在这边90度的话呢，在这样的一个地方，我就给它这个是 x， 然后这个是 h， 所以我的 tangent 48度等于 opposite per hypotenuse， 所以它是 h per x。 然后我在这一边它也是一个直角三角形，这样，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 tangent 40度等于 h per x 加10。OK， so 我把这一个乘上去，所以它就会变成 h 等于 x tangent 48度，这个是 equation 1。然后我也把这个不用乘上去了，这个我直接是 equation 2了。然后我就可以 sub 我的 equation 1 into 我的 equation 2的时候，我就有 tangent 40度等于 x tangent 48度 over x 加10，所以我就有 x tangent 40度加10 tangent 40度等于 x tangent 48度，所以我把这个搬过去，所以我就有10 tangent 40度等于 x tangent 48减 tangent 40。OK， 所以我的 x 等于10 tangent 40 over tangent 48减 tangent 40度。 So 我在这一边，它这一个是10 tangent 40， 然后它下面这一边是 tangent 48减 tangent 40， 所以我拿到的答案是 30.9。所以 30.9， 它的 x 是 30.9， 所以我的 x 是 30.9， 然后我 sub 我的 x 等于 30.9 into equation 1， 我的 h 就会是等于 30.9 tangent 48度，所以我在这一边 30.9 tangent 48，然后拿到的是 34.32 米， so 它答案是 34.32 米，然后它答案是 34.33 米，一样啊。然后它的 assumption 就是它是 vertically 的咯，这样咯。好，所以我拿到的答案跟那个参考书用 sin rules 的答案是一样的，所以这一题呢，我们未必是要用 sin rules 来做，可是既然它都是用 sin rules 了，这样我们就成全它啦，用 sin rules 啦。 OK， 好，在这一边的时候，我们讲真的， 我可以不要跟那个参考书的做法来做的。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可以找到这个的角度。 OK，所以我找到这个的角度的时候呢，它是180度减掉48度，然后它这个是132度132度，然后我在这一边180度减掉132度再减掉40度，哦，这个是8度而已。然后我找 PS， 我不要跟它，我找 PSso 我的 PS 除 sin 132度等于10除
sin 8度，所以我的 PS 等于10除 sin 8度乘 sin 132度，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10除 sin 8再乘 sin 132，所以我拿到的答案是 53.40 OK 经位嘛。然后过后呢，既然我要 assume 它是一个直角三角形，这一边这样 assume 它是一个直角三角形，这样这边是90度吗？然后我就有这一个是 53.40 嘛，sin 咯，我再用 sin 啊，我就在这一边 PQ 除 sin 40等于 53.4 除 sin 90，所以我的 PQ 等于 53.4 除 sin 90乘 sin 40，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53.4除 sin 90，然后再乘 sin 40，所以我拿到的是34.32，对呀，跟刚才的一样，所以它这一个是34.32米。OK， 然后它的 assumption 就是它假设它是90度了咯，然后它是直直向前走了咯，这样咯。OK， 好，所以在这一边我的做法跟参考师的做法是有点不一样的。好，在这边我就把它的那个 9.1 的部分讲完了， OK， 只是在这一个里面呢，它少讲了一样东西，就是说如果啦，我在这一边它告诉我 sin A 等于 0.7， 然后它说 A is obtuse angle， 就是说它是在90度到180度之间的 obtuse angle， 然后马来文它叫做苏杜恰嘎这样的东西的时候，你要做的时候呢，你的 A 呢会是等于，你不可以找这样找 A 哦，你要先写 basic angle 等于 arc sin 0.7， 我在这一边 shift sin 0.7， 然后我拿到的是 44.43 度，然后我才写我的 A 是180度减 44.43 度，所以我在这一边，然后我就用180减 answer 减这个，所以是 135.57 度，这样，这个是 basic angle 的写法。 OK， 因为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的 sin 刚刚这个 135.57 它也会变成 0.7。 OK，然后你的这一课里面呢，我觉得它最难的是属于这种 obtuse angle 的 ，OK， 苏杜恰嘎的。所以你的这个苏杜恰嘎的，你的做法呢，写法呢，你应该是要用这样的一种方式来做，就是说它的那个它的你写成 basic angle， 然后你再写 A 等于这样。这一个是 sin rules 里面很重要的，这一课它有两样东西。难，这两样东西都集中在 sin rules 的这一边，就是 ambiguous case 还有 obtuse angle， 这两个是很多学生他没有掌握到他的技巧的时候他就会难，可是你掌握到他的技巧的时候呢，其实是很容易的，就像这个 obtuse angle 你就直接用 basic angle 这样的方式就可以了。